主2024年10月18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顺从上主的审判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。耶利米书27章第19、22节。约西亚的囝西底家开始做王，统治犹大国的时，上主的话临到耶利米。上主对我讲：你着用扫甲柴弓做担下伫你的颔棍，然后将下面的信息委托来耶路撒冷见犹大王西底家遐个外国使者，传达予以东王、摩押王、阿文王、泰尼王、西顿王，请因甲因的王讲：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。恁着对恁的主人讲：我用大权能，用大气力创造大地以及地上的人甲动物。我看什么人较适合，就将地交予伊。现在我将这个国交予我的仆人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，嘛将野外的动物交予伊管理。列国拢要服侍伊，伊的囝甲伊的孙，直到伊的国家衰败，迄时换伊着服侍这个国甲君王。若有倒一族、倒一国毋肯服侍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，颔棍毋肯担伊的担，我一定要用战乱、饥荒、瘟疫刑罚遐个国家。直到我通过巴比伦王的手，甲因消灭。上主安尼宣告。毋过，恁犹太人民毋通听恁的先知卜卦、解梦的、看天象的、行邪术的话，因甲恁讲，恁一定袂服侍巴比伦王。其实，因讲的有言是假的。颠倒会互恁流亡去真远的所在，我要甲恁赶出去，互恁灭亡。若有倒一国肯担巴比伦王的担，服侍伊，我一定要互迄个族留伫伊本国种植、徛起。上主安尼宣告。我嘛将这话拢对犹大王西底家讲。恁的颔棍着担巴比伦王互恁的担，服侍伊甲伊的人民，才会当生存。你甲你的人民，若着因为战乱、饥荒、瘟疫灭亡，亲像上主对遐个毋肯服侍巴比伦王的国家所讲的安尼。毋通听遐个先知对恁讲的话，因讲。恁袂服侍巴比伦王，其实因的预言拢是白贼。上主讲：我无差派因，因竟然利用我的名讲假预言。恁若听因的话，我就要将恁甲遐个甲恁讲假预言的先知赶出去，互恁做伙灭亡。我阁对祭司甲这个人民讲。上主安尼讲：恁毋通听遐个先知甲恁讲的话。因讲：看咧，上主圣殿的器具无偌久，拢会对巴比伦搬倒来。其实因讲的是白贼话。毋通信因的话，着服侍巴比伦王，安尼才会当生存。那着互即个城变做荒埔。因若是真诶先知，真正有上主诶话传互因，因应该着祈求上主万军诶统帅，互圣殿、犹大王宫甲耶路撒冷内面存落来诶器具，袂互人掠去巴比伦。上主万军诶统帅讲着关系东跳、东海、喷造以及还留伫即个城诶器具。就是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掠约雅敬的囝犹大王约雅
军以及犹大甲耶路撒冷的官员的时，无搬去巴比伦的器具。关系圣殿甲犹大王宫内面，以及耶路撒冷剩落来的器具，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：这个器具一定会互人搬去巴比伦，囥伫遐，直到我搁再眷顾因迄日。我上主安尼宣布：到迄时，我一定会将这个器具带转来这块土地。顺从上主的审判，人有一个习惯，就是会选择性听家己想要听的话，搁忽略无符合家己期待的意见。这是因为大脑会根据个人的兴趣和经验，选择性处理资讯，互人偏向伫注意遐个甲家己的兴趣、信念也是先前知识相关的事物。对犹太人来讲，假先知的信息愿意搁动听，带予因不切实际的愿望。假先知误导犹太百姓，遐个伫主前597年，互抢夺去巴比伦圣殿的宝物，会伫无偌久以后，就搁再带转来。这种讲法，互百姓掠做国家悠然稳定，就算有巴比伦的侵略，也真紧就会落幕。但是事实上并毋是安尼。巴比伦的兴亡是上主的旨意，因为伊要使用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作为惩罚犹太人民的工具。伫西底家统治犹太国以前，巴比伦人已经两度掳掠因，整个近东的局势早就改变。犹太人民却毋愿意认清事实，一心想要甲邻近加几个国家结盟，共同来反抗巴比伦。因为安尼，上主爱耶利米用皮带和柴箍做一个担，挂点颔棍，到耶路撒冷城去，见遐个拄甲西底家会面的各国大使，因宣告上主的旨意，就是爱因臣服巴比伦。先知宣告上主的话，指出犹大甲附近邻国拢会亲像累残的牛共款，受巴比伦控制和奴役。假使因毋顺从，上主会用战争、饥荒和瘟疫惩罚拒绝听叹这旨意的国家和人民。因所住的所在会变成做废墟，只有顺从上主的审判，因才会当生存落来。虽然犹太遭受巴比伦的奴役是罪有应得，但是刑法中也有上主的怜悯甲看顾。上主也因应允，伫所定的日子，遐个受掠夺去巴比伦的圣物，将会受运送转来藏踮原位。这表示总有一日，上主会予伊的子民得到复兴。人若毋捌处踮艰难的环境中，往往真好发现家己捌领受真侪恩典。若毋捌遭遇危难，也无法度操练专心倚靠上主的信心。上主爱伊的百姓坦然面对现况，因为伫审判刑罚临到的时，伊也有怜悯。上主阁予因回归的应允，只有虚心接受应该承担的管教，才会当重新出发。因为安尼，就算上主予咱处踮一个咱无想要爱的环境里，咱也应该爱知影，上主犹原一直踮伫即中间掌权。伫任何的环境中，上主拢是咱的气力和倚靠。
咱爱做的就是遵行伊的旨意。默想，白菜花总是特别动听，却引人行往毁灭。耶利米的信息虽然袂互人爱听，却是提醒人顺服上主，踏出改变生命方向的第一步。我愿意放下家己的坚持，照主的教导来生活无？白菜花总是特别动听，却引人行往毁灭。耶利米的信息虽然袂互人爱听，却是提醒人顺服上主，踏出改变生命方向的第一步。我愿意放下家己的坚持，照主的教导生活无？咱来祈祷，引带人的上主，求你互我明白你的话语的真理，体会生命甲你结连的美好。求你互我放下无谓的坚持，互圣神引带我人生的脚步甲方向，成做一个专心信靠主的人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勇行平安。